费雯丽美艳不可方物，老照片见证玄机，看完惊艳。费雯丽是上帝珠宝盒中无意掉落到人间的超级美钻，美艳不可方物，美得无言表述，气质与美貌并存。英国国宝，它是如此美貌，以至于不需要有如此的演技；它是如此好的演技，以至于不需要有如此美貌。只要眼珠子一转，你就知道他在懂鬼主意。皎洁的眼神，灵动又狡猾，就像一只猫咪，就像翁美玲一样，嘴巴一嘟鬼主意就有了。他们不是在演戏，而是他就是斯嘉丽。乱世佳人里的费雯丽美的摄人心魄，是他把斯嘉丽这角色演活了。风华绝代如油画里走出来的美丽佳人，灵动妩媚，更有着英伦贵族的气质与风范。费雯丽是无可替代的美女，绝伦的美貌与众不同。她可以美丽，可以高贵，她是唯一一个美丽高贵的同时打鬼主意让人觉得俏皮的佳人。世界再无一人与之媲美，费雯丽出演乱世佳人给其带来了巨大的影响和名誉。斯嘉丽就是活在乱世佳人中的费雯丽，他们是那么的相似，性格乃至长相，拥有如此美貌的费雯丽却常常担心自己配不上爱人，因此苦练戏剧。他曾如此说道，如果你不能和自己爱的人比肩，你就不配得到他的爱。可以说乱世佳人费雯丽一生有三段感情生活，但人们真正记住的只有他和戏剧大师奥利弗的旷世恋情，他们才是真正的灵魂伴侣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